胖子身体这样往后，他都可以撑得了我。Ago that never fade away, and I remember your face when you hit the ground. I can recall time and place on a midnight walk through the old streets, trying to turn back the clock to the days of old, back to the days when all the things we knew. 哇！这一定有一个小诀窍，斜斜的，那风来是正好就拉不太动，这样所以要正方向打进去。那如果你这样打，那风来的时候直接把它打起来。要这样要这样子斜一点，这个方向。因为它可以勾住那个水彩，你不要再拉了。哦，这样子。阿雷，阿雷，阿雷。阿雷，你先帮我拉一下，帮你拉。身体这样往后，它都可以撑得了我，它好重。天幕的正中心有没有直直的？在这地方下银钉，给它线。拉起阿里双翻。怎么样？给它线，那就给它拉紧。今天是小朋友帮忙完成的哦。阿里回家砍柴啦，这里这里，我家在这，看这里有些树枝，刚剪刀吧。好了，下面，哎，我要找一些树枝。那个什么，我要找。
都是先给你的。好高！你觉得你们是来捣乱，还是真的来帮忙？小心你头可能会被打。哦，怎么会被打啊？你看上面。看到了啦。高！来，还是我自己来用好了，好不好？不要。谢谢。把你挪到我椅子了。帮忙吗？先不用，谢谢。那我可以帮你吗？小心一点。小心不要跌倒哦。哇，你看，这是我收集的树枝，树枝都在这里，哎呀，多哦！所以就会这么多。手不要刺伤哦。好，那晚上玩点焚火的时候可以用得到。这样好好玩。那我打开吧。用不了。爸比，有没有？好。OK。这是我捡的。你小心这个刺刺的手。先放3根吧。姐姐，那是从绿色的。我刚刚踩有时候弹头发。我今天看到了，你知道吗？我看到这超级多。买了一个很久的灯都没用过，你们试试看。哇，新的吗？对啊哇，好棒哦！哦，有了电。哇，然后会有很多虫因为这刚好是这个颜色。哇，还可以更高哎！背着小树枝帮上大忙。它就烧起来了。它在烧起来，我在中间。阿丽，小树枝帮上忙了。我捡了小树枝，帮上忙了。
了，你看，白色小组织一下就烧起来了。哪边？哦！好香啊！他们把我们放到他们靠背，不知道，不知道。好吃，很多人说吧，应该真的，真的，你干嘛真的？给你吃哦。分子，那你怎么整？看妈妈没来。好吃吗？爸爸在哪？妈妈可能在忙吧。太阳、水星、金星、地球、火星一直在后面。你是不是会觉得离太阳最近，它一定热的？所以讲没错，它白天大概460度，晚上太阳照不到它，-170度。好好吃哦！ I can't let you go, baby. I just wanna tell you that. No, no, no. Cause that man is trouble, you best beware. And though you're down, I know I might be headed for teardrops. Now that you got me started, I just can't stop. No, no. Cause I love you, baby. I can't let you go, baby. I got 再见了，各位。